好吃。但是你吃红玉，你只会吃一次想一次，吃一次念一次，这是真话，不是假话啊。红玉芒它不仅能够给大家做到说果肉这么的厚，而且它的果肉是没有那种筋筋丝丝渣渣的。关键是什么？今天所有拍下1号链接的宝子，全部都是精美礼盒包装，京东快递送货上门的。所见即所得，现场切的是怎么样，你们收到手就是怎么样的。推荐大家1、2个人自己吃就去买我们的一个大果就够了。如果你们是3、4口人吃，一家人吃就去冲果王就行了。芒果1号链接。跟着我们家老粉一起去吃这个红玉，不会出错。收到手之后软了香了，直接去吃。最后一波库存，最后一波货没拍的宝丝秒拍秒破啊！200单的一个现货库存给到大家。哇，还要水果吗？10块2盒。但凡你错过我们家去对比一下其他人的。